好的，那么各位观众朋友，现在呢，我们就要来试玩大家非常期待的测驾的奥德赛了。那现在目前的话，我们可以画面上面看到两个主角，所以一开始这测试版本呢是可以选择男角跟女角哦。那两个能力值都不尽相同哦，包含说有点像在玩起源的版本哦，它里面呢有一些不同能力值啊，或者说可能有什么特殊技能。那我们这边先选女角好，因为大家喜欢看女角，所以我们选女角，从选女角开始吧。好，那现在我们已经要进来游戏了。就是故事剧情在希腊，其实我也蛮好奇，因为你知道大家比较知道希腊火嘛，所以希腊的话，船战可能也是重点之一吧。因为我那时候在起源的时候，我们有玩到关于船战的部分，虽然说一点点啦，但是我觉得至少是有。那不知道这次是不是也有像这样的系统存在？哦，希腊战船呢、欸？哦，呜。觉得女角长得有点像大妈脸，有没有觉得大妈脸？越看越觉得前一代起源的主角女角比较帅，反而是。I never thought Poseidon's anger would be too much for the mighty Cassandra's stomach. That storm.Was more than just anger, Barnabas. That was personal. Malaka. Ah, the Delos Islands. Two sides of the same coin. Delos, sacred birthplace of Artemis and Apollo.And Mykonos, where people do everything that's forbidden on Delos. Read me the note again. Eagle-bearing Mystios. That's you. Otharkis, cruel leader of Delos Islands, takes money from our pockets and food from our mouths, all to feed his insatiable.Yes! His insatiable thirst for power. Odarkis is one of them, Barnabas. The ones hunting my family. Keep reading. We are a modest but fierce group of rebels who'd pay you handsomely to help us overthrow our vile oppressor. I pray the winds guide you swiftly to our shores, Mystios. Our people are dying. Signed, Kira.哦、这一次的剧情方面还可以选择不同对话，哎，这算是一个蛮特别，因为以往刺客没有像这样的系统。那我们可以选择，比如说，哎，那我们会做好我们的工作，那我们来做吧。I should 你先选这个好了。There is work to be done. Gods forbid we enjoy a single moment on this glorious beach. 会不会是之后有多线性的剧情选择？ Does the note 有分歧吗？ There are two locations marked. 不然为什么要做像这样的选项？蛮好奇的。Along the northwestern coast and a hideout that looks like it's underneath the city.好、哦，又有了。好，这边的话可以先问他一些问题哦。那最后呢，哦，我们因为时间有限，所以我们赶紧先破主线。大家最好奇就是说有什么新系统跟他的战斗方式有什么样的改变。哦，那我们现在就先找个 Kira 吧。Kira 了。I'll have the ship ready in case we need any. 奇拉。Immediate departures. That was Kefalonia, and that was mostly your fault. Here, Cassandra. Here, Barnabas.觉得两个都蛮呛的啊，女主角不信海战，她这个不信水性啊，不是水性，就是只要在水上面呢，就会呕吐想吐。不过这一次顺畅度其实还蛮不错，因为我们现在玩的版本，如果没有看错的话，应该是 Xbox One 的版本吧？对啊，哦，赞哦，看一下这边可以呼叫，哎，你也有鹰眼，我也有鹰眼，大家都有老鹰就好啦。而且控制方式其实差不多、，walking 在工作，所以我们可以用这样的方式来去寻找目标。我们现在看一下，啊、有了，哦，他们就应该选我们要找的目标呢，藏在这洞穴里面哦。所以像目前照这个目标之后呢，人、都在干嘛？拜拜，他们在拜神嘛。因为其实大家知道希腊的神话、啊，众神之父宙斯嘛，所以你可以看上面，欸、居然没有神像。这里是指波塞冬吗？波塞顿啊，对，有一个海蛇哦，
这都露出来了，不愧是，你知道，一模一样啊！这个海神跟雷神打架，妖精打架，啊，那我们就先往任务地点前进。希腊巡逻兵，你看啊，其实当时希腊人穿的也是不怎么样嘛，我觉得蛮呛的，因为很多人讲说罗马那时候也没什么文化，他们就是以掠夺别人文化呢，当然自己的文化。可是我看完希腊人的装扮，其实也是蛮喜悦的，这跟罗马有异曲同工之妙啦。不过当然是罗马是去怎么讲，抄袭希腊为主，抄一抄就久久就变自己的了。哦，这边可以骑马。好，我们先去看看吧。Seems like a good place for a hideout. 这是一个很好的躲藏地点。捡取的方式其实差不多啦，我就觉得架构看起来的话，应该是跟起源的方式是蛮类似的，主要应该是剧情为主。但是这次因为有多一个新的对话系统嘛，那剧情方面会不会有多一点变化 ？I'm looking for the one called Kira. 伊拉。I've come in response to a call for help.You missed. Kira. 那边有人喝醉了。Are you here to spy, Athenian? Athenia? Or maybe you are Athena herself. 跟你那有什么关系啊？而且，我看旁边有个人在醉倒。他们该不会是强盗之类的吧？不然的话，为什么要找他？我不是间谍啊。Do I really look like a spy to you? 对嘛？哪有间谍那么光明正大跑出来跟你讲话的 ？Podarkis and his men have been hunting and killing us without mercy. 他提到是说这边有一个组织在猎杀他们哦，所以变成说他们才要躲到这种地方。His spies are everywhere. 哦，他眼线呢布在所有的地方。He won't rest.Until all who oppose him are dead, we are all that's left of the resistance. 哇，刽子手，舒爽，怎么每次都烧杀掳掠啊？我记得其实这个，你知道吗？就是你越动荡的地方呢，就越有这个反抗势力诞生，对不对？所以这次主角应该也是会加入一个反抗势力其中一方吧。This is the first night we aren't fighting for our lives, and it could be our last. And suddenly.You show up. This is why I'm here. It's your symbol, right? You're the Mystios who bears the eagle of Zeus. My apologies. These are dangerous times for anyone waging war against the Athenian Empire and the Delian League. I am Kira. Kira. 对 Kira 写的这封信呢，然后我们是等于说有点像是来帮助的，代表其中一个方向。那我们现在要找的应该就是这个 Podarki， 这个希腊的名字都特别难念。好吧，我先问一下，点上这个选项。Your note mentions Podarkis. I'm going to find him. His house is on the coast, north of Mykonos City, but he's heavily guarded. We've never been able to get close enough. 所以现在呢，就是说这个 Podarki 呢，他被重兵包围哦，所以他没有办法靠近到这个地方，把那个目标杀掉，就是类似像执政官的概念啊，就是一个当地的一个执政官，然后他去控管这整个村庄啊，这整个周边的部落的一个关系。那就是因为他没办法靠近，所以他需要我的帮忙哦，好吧？那我觉得。I came here to help you deal with one man, not go to war. Which is why I sent word of a rebellion to the mighty Cassandra and Sparta too. Podarkis discovered the other camp and sent Athenian soldiers to attack. Malacca! You and your rebels are too drunk to fight. Leave the soldiers to me. If you think I'm going to miss a chance to kill Athenians, you're the one who's drunk. 我看你的士兵都不能打战啊，每个醉生梦死打屁打，对不对？好，现在先 follow 这个 Kira， 他带我找目标吧。可是，其实他们就是说，重兵正门打不进去，所以才需要一个杀手。那女主角到底是什么样一个身份？现在还不太清楚。我真的很好奇，而且是要有男主角跟女主角。他们两个应该剧情方面，我猜。Did Sparta answer your call for help? 不会重叠太多吧？还是说都是重叠的？哎，我靠，这地奇的哟！It's their camp we're headed to, isn't it? Valletta needs our help
he'd never admit it. Sounds pardon, all right. 按 A 可以一样就跟随道路走啦，差不多的意思。其实我现在很想打开那个，大概看让大家看看地图大概有多大。不过因为它还是有些限制存在。哎、欸，你要去哪里 ？Kira 往左边走，结果你往右边走，导航有问题呢哦。那讲老马仕途，我看你根本就是在专门错别人老马。这么急，这么急。这不是我搓，这是马搓啊！大家注意一下。哇，直接干爆村民是不是？他是他们的军队。我要直接上吗？直上，我们先直上吧。安滚。八等。哎呦，来啊！打气啊！双刀，C8763。哇、哦，真三八，哎呦，好厉害哦！哇 ，C8763，哇，这个打一千多滴，超强啊！哎，痛，不好意思，兄弟，啊 ，C8763，而且我的技能是可以让士兵狂暴，对不对？发现我好像我的技能会影响到那些士兵呢，刚才使用了一个 LB 的技能哦，再试试看，可以换武器，重型武器。哦呦，为什么有一种错觉？我觉得是不是那个时代呢不一样了？我觉得这个比之前起源的主角还要更猛哎、欸，动作其实就是变得更加敏捷。来，哦呦，重锤，去哪里啊？来面对啊，来面对啊！哦，舒服，哦、打成肉饼了。这个四个技能到底有什么样差异啊？我蛮好奇的，比如说我按上呢，没有，看起来是用推的吗？没反应啊。好，一样跟着他走嘛，跟他们 leader 讲话。我觉得是他按键的配置变得不太一样。来抗军。You fought well, Kira.You too, Spartan. Spartan? No. I was Spartan. And not... 哦，还可以说谎哎，因为这一次对话剧情真的是会有影响到他的一些能力。像我现在目前下面这边有个天平图案，我觉得应该是会对你的剧情走向，可能就是哎、欸、这个人啊，你的人格根据你的选项会有一些不同的反应。所以真的要做成多线性的游戏了吗？哎、欸，蛮期待的。I was, but that was a long time ago.Spartan blood is eternal, stranger. What's your name? This is Cassandra. 斯巴达的血脉都非常非常强壮的啦，所以只要有个斯巴达名字挂在这边就是很强。I was Polemarchos to the Spartans here. Was. Our ship was sunk. Our generals killed. 我们的船已经沉了，我们的将军也死了，被杀了啊！然后我们现在士兵呢群龙无首，我跟你讲。哦、We've all lost friends to this war. 对啊，战争的话都让我们失去朋友嘛，何必为这种小事情呢？就这边如此担忧。And we will warn them later. She's right. We shouldn't be standing here drenched in Athenian blood. We'll be safe in the hideout. Let's talk there. Will you come to the hideout now or meet us there later? 好，我跟你讲，我们现在就上吧。There's no time to waste. We'll go to the hideout now.那这边的话，应该是他是说要率领他的部队，因为这边在海边嘛，所以这要打船战啦。How long till Podarkis finds us? We're right under his nose. His nose is so high in the air, he couldn't find the statue of Artemis Agrotera if he was standing on her head. We know where he lives. I say we knock down his door and run our spears through his face. That's a terrible plan.The Spartan phalanx is impenetrable in a ground assault. Not when there's only 12 of you. You think with your heart. That's what I like about you. But you're a general. To those men now, you need to think with your head. All you do is hide in caves and lurk in shadows. We didn't come here to hide. We came here to fight. And we will. 一个聚战，一个要战。But right now we're outnumbered. 大家帮谁？ We must be strategic. 哎，不会我选择也会影响他们两个之间的关系吧？一个要我选啊，真的嘞哦，一个是就是说呢，啊，我这边支持是支持这个 Kira 的这个
就是说呢，我因为对方其实真的太强了哦，因为我们有很多方法呢，其实对付不太了他。那这边是觉得说呢，我们其实是有办法的，我们甚至可以用长矛插爆他的头哦。所以我们现在可以选择怎样？我们要进攻嘛，还是选择就是比较隐匿的一个作战？可是隐藏不是我的风格，我觉得就要上啊，对不对 ？I like the way the Spartan thinks, but we don't have enough swords to fight them head on. What do you suggest? When I arrived, I saw Spartan ships. Can we get a message to them? Not while the Athenian navy surrounds these islands. We need those reinforcements. I got the two of you here to actually help the rebellion, not to send more people to their deaths.Kira, wait. While the two of you combine swords, I'll get the temple of Artemis, making an actual plan. Oh. Just fight. I like it. I'm going back to my camp and my men. Meet me, and we'll discuss reinforcements. Here. Kira will fight and die for her people. We will do the same.We don't go home until these islands are ours! Vilos called! Sparta answered! Sparta answered! 所以他们是要演三百壮士是吗？对不对？你以寡击众，你没船，跟别人打，都打得赢。赞哦，赞哦。A fine speech. Athenians give speeches. Spartans give orders.啊，哎呦，爱心突然是怎样？会爱上他吗？怎么样的指令呢？哦，需要给我。If I was under your command, what would you order me to do? Same thing I order my men. Bruised, bloody, or broken, never hold back. 因为你不要往回看。我跟你讲 ，I never hold back. I never hold back. I can tell. I wasn't talking about fighting. 调情啊。I know.And I'm tempted. 害羞了啊！你下面那边都这么多士兵，看你们调情，有没有搞错 ？She's the one I fight for. For now. Well, if you're going to win these islands for her, you'll need more soldiers. They'd never get here alive. The Athenian navy is too powerful, and our ship is at the bottom of the sea. 对方的海军太强了。You'd confront them in open waters? 他们船速超快。Not sure if you're brave or just mad.challenge 看看，或者说我们晚点再登，我觉得有时候直接冲了啦，不要怕。欸，那如果说他现在改像这样多线性的话，其实你选项的差异会影响到说后续。比如说我刚才如果选 Kira 的话，或许就是跑去帮 Kira 解任务。那这样会不会都是变成说，播完几次的可玩性就提高了？是不是这种可能 ？I'll sink the ships, but I'm not making any promises about the helmet.哎呦，我跟你讲，直接上了。The sharks will have full bellies when I'm done. 好，那这边写说，我们要击败对方的三艘船哦。对方的船只是蓝色的艘，盖速度超快的。可是我们的船都爆成这样子，而且这船你知道，它这个吃水量其实它设计本身没有特别的好。哦，可以潜水，跟以前一样差不多。这边是可以直接潜到下面去的。潜水的话，以往之前在起源是水底下有财宝啦，一些宝藏。那这次应该是也是一样，有宝藏跟可以去躲藏敌人的攻击哦。I'll continue when I've rested. 有了，叫船啊！要不叫得到船？哎，这叫到船了，太猛了吧！瞬间出现的哦。好，看一波。其实有一些这个船的造型，就是你看那个嘛，如果你有玩过起源的话，就知道这造型其实在起源里面有看过。它这边会有一个像方格的地方。OK，I see。好，就必须要站在这边，然后指挥我的士兵哦。那么现在的话，就可以看到这边有了。哎。We're in safe waters, Commander. 完了，怎么？有了，按 A 前进。Entering open water. Archers, ready. Archers, ready. Archers, take your marks. 有唱歌哦。对哦。哎呦，你们船太小了吧，小船哥。Ready to send impact.
哎，一样一样。还有海豚，还海豚转弯了。来啊！哦呦，想撞啊！这船真超快的。哇，这个斯莱迪还会撞人呢，有凶有凶。 我靠，爆开！笑死！我可以丢长矛。我比较好奇是我的那个另外一个火攻哦，它有一个长矛跟火攻。这边来一招。OK， 我们按Y键的时候，它是可以跟别人变近战模式，所以现在有一个分是近战的海战模式吗？看一下。哎，来来来来，有吗？不行，是啊。 这应该是满足某个条件之后才可以近战吧？打不到。哦，太久没当海盗了，觉得有点不太习惯。我跟你讲，直接上篮撞的啦。 还爽哦！长矛，我长矛3000，超痛！哦，slow motion，他们指挥官直接被插爆哎、欸，最凶，按歪呢？ 可以跟上吗？ 我看我的船员跳上去了，上去可以干嘛？试试看。有哎、欸，可是像夺船的话，是不是有什么特殊的效果啊？因为你把船打爆，跟夺船有什么差？啊，我懂明白那意思，就是说呢，你累积计量表有没有？ 然后你计量表累积到一个程度的时候，以前不是只能用一刀吗？它现在变成说你可以同时使用四招，然后看你怎么装备。那计量表也不会随着时间消失啦，它一直保留起来。那招好像是我的渐变强。哦，是不是补血？补血技能。那这招呢？哦，破盾！哇，帅，这有帅。OK， 好，我们看一下Y技能是什么。 他、啊、其实有时候可以用，有时候不能用。计量表不够吗？快人啊，看看！哦呦，飞踢帅，要掉水里面去嘞，没有死，那只能再多补你几箭啦。来哦，歪技能，穿眼，哇，三支箭！哎呦，这么帅！ 有了，获得到装备啊！这样我懂了啦，就是如果说你上船呢，消灭他的敌人的话，对不对？就是可以获得他们船上的一些宝物啦。他就插在这边而已。好，回家回家，根本就是把海军当海贼在玩哎、欸。OK， 上，继续拆船啊！ 还有通气值，光是在高的话遇到猎人来猎杀你哦，杀掉他们的话应该也是有特殊效果。好，下一招，第三招了。没力没力，不能往前丢，弓箭也只能侧面而已。 这明明就没有大炮啊！你拿弓箭，你不能往前丢，太扯了。哎呦，阿毛丢，丢！可以连射，想撞。 哎呀，挡住了、
斩妖动弹，蓝牙宝贝，呜呼，哇，夭折嘞！这次有把这个船的细部东西做全部做出来了，因为你之前以往以往转的话，直接船会直接分解，这次转完之后呢，船会整个就看你的反应动作呢来去看它有什么样的一个动画出现。像刚才有呢，我们可以看到就是上船，我们是丢长矛吗？把他们折杆射，那也有就是说呢，蓝牙把它让。 船给直接撞断了，或者说你可以直接登船呢，去把所有敌人杀光，然后掠他们船上的物资。不过这样撞完之后，你看我就没办法拿到宝物了。所以应该是，如果你想要拿比较多宝物的话呢，还是要接选战斗会比较划算。那如果说你想要就只是想要把他们全部干掉的话，那就战斗直接把撞爆是最快的，6000多。 还有护卫破坏，看到吗？像我现在射他船的身边的时候，他其实有一些护卫破坏。就是中了，对哦，哦，这有帅、欸，这个真的有帅。要沉，要沉，要沉，要沉。我船速有点太快了。哎、欸，上不了啊！没有人在这边加速的啦。 哦，半反跟满反啊，一样的意思。看有没有直接登船？有了，会登吗？这好像有点太远。啊，有哎、欸，有到一块金币。所以你的，你看你的士兵冲上去砍他们有没有？哎、欸，很多人还在那边打，而且重点是我弟兄死在里面，我也不打，这个笑死。 有了，哇！哎、欸，甩尾船是怎样？哎呦，这边撞了！Incoming！ 哎、欸，这是超猛哎、欸！这是打的制药啊！差死了！另外一招。 爆了爆了爆了！战斗中不能满舵，只能在飞弹中的时候才可以使用满烦哦。好了好了好了。 太爽了吧，这个！来喽！呜呼！蓝标撞爆！对方都已经爆开了，我们还上船？哎、欸、有哎、欸！拦截一波。因为其实我可以不用特别上船吧，我们可以就是直接在那边把他们全部射死就好了。 兄弟不太行，我的攻法也不太行，我只有近战能看而已，不行。兄弟如手足啊，是不是？上一波，哦，对方有 boss 级的，看看快把武器，呜呼，破防，破防，舒服，哎呦，好痛哦。 combo 技其实还是跟这些差不多，但是它有一些 combo 不同的变化，比如说轻重攻击的差异有没有？霍顿啊，火开蓝，几盾效为先呢？哦，盾效为先，盾效为先，加位先，还、啊、有长矛，我挡，哦，一样有那个完美格挡攻击哦，哇，一发秒杀，哦，舒服，哦，got you，拔盾。 这些破王技能真的好用，这就是其实应该是你的四招副技能啊，选择其实这个这边很重要。巴扎，有啊，我按上属性走啊，载福载神，大爽啊！对，我还忘记拿宝箱啊，好，一等装。
八等装备。OK，先回家，先回家。终点版收工了。哎，两个哎，前船首跟船尾都各有一个。这样子啊，原来如此。 OK， 看一下啊，哦呦，拿到材料跟一个斯巴顿锤子，我有没有其他类型的武器？我想换一把别的武器，想玩玩看。我刚才拿到的是都装备比较多啦，八等锤，看一下啊，装备，那部分有差吗？哦，有，300多攻击力，看一下，偶像，哦呦呦，刚我刚才要长矛了。 剑型的，然后重型武器跟长矛，这就是主要是三大类武器，然后有不同的动作吧，应该说有一些不同的动作。然后你也可以就是显示这个头盔装备有没有？帅，哎，算了吧，有点丑，我觉得 ，OK， 啊哈，啊哈，啊哈，Right，OK， 啊？ 哎，啊，OK，OK，哦，Yeah，Thank you。哦，所以它这边是可以直接显示的，可是我觉得这个比较帅，好不好？这个看起来比较帅一点点。所以你只要按下那个 R3的话呢，这边又显示所有的头盔，我觉得戴头盔好了啦，因为女主角的脸真的有点大妈脸的感觉。好，那我们现在呢就先继续呢，啊，往前继续解主线啦。 哎，他船还没沉啊，兄弟们，不要流传，好不好？开玩笑，毁灭殆尽为止。好，那现在的话，主线前面停船而已。Ah, you're back. I overheard fishermen telling tales of the Adrestia cutting through the sea. The Athenian navy is scrambling. 渔夫都说我们这个称霸，把这个大海给切开了。Don't thank me yet. Your father's helmet is gone. I can't even remember his face anymore. That helmet was all I had left of him. But you broke the navy. That will be my vengeance. 嗯，你有一颗诚挚的心。You have heart, but your troops are your family now. The Athenians will want to kill all of us for what I've done. 你的士兵呢，就是像你的家人一样。 Exactly. If that's the plan, we attack their commander. 要对待他们，就要像对待自己家人一样。他有士气嘛，对不对 ？OK. March on them, and they'll see you coming. I work better alone. 那几乎所有对话都有选项。 You're going straight for their throats. 那让我越来越好奇，到时候真的玩起来会怎么样。 Leave some Athenian blood for me. 因为以往刺客大部分都是单线性嘛，那就是走过去，然后你就你不用太管什么东西，就看看乖乖看剧情，然后那乖乖看主角是怎么样。不过这一次他是不是，我就觉得说真的可能有点想试图打造开放性世界 RPG 的感觉，对啊。哦，那就等了，nice，就等新能力解锁，伤害提高，新能力解锁。 新任务看一下，那提到新能力是这个部分吗？我可以看到这边有蛮多不同的技能，不过现在目前的话，因为是测试版本的关系，所以我现在只有几招技能，像这招哦，帅哦，还有主角技，哇，太帅了吧，帅几点？不过有一些东西是已经被锁住了啦，现在目前的话都是被锁住的，然后有它有分那个 assassin 潜行的 warrior 跟 hunter 三种属性，下面这边的话也有很多，包含说像战马等级呀、啊，因为等级的话不知道是会影响到什么东西。然后也有双十武器嘛，哦，这个重武器。哦哦哦哦哦，有帅有帅，反击技啦，那、啊、这旋风不知道干嘛的，撞击哦敲晕敲晕。好吧，那我刚才有拿到一个点数，我们就来先来点一个新的技能好了，就直接去打就好啦，点火。 那我可以装备在我的技能上面，因为我刚才不是有四招了嘛，对不对？那我把这招处决技换掉好了，我要怎么换？看一下，二等，按 Y 的话可以装备，有了，按 Y。然后呢，我把它换T级好了，因为刚才斯巴达我刚才玩过，我想要换一些不同，多一点，多试一点不同的技能啦。
你看去到敌人的位置之后呢，我觉得右边这边防线是比较薄弱，大家在吃东西。你可以看到他现在状态是 eating 哦，在吃东西。别上他，我们 sneaky 啊，潜行一波，潜行暗啊，这边有棵树。Commander's in here. I should be careful. 有了。一样 ，OK， 要击倒跟 assassin， 我们直接干掉吧。击倒该不会就是把他敲晕而已吗？应该有善良路线是不是？这才有分杀人路线跟善良路线啊，这么帅！好，放下。里面还有一个人啊，他等下会巡逻下来，我希望不要被发现，因为以往我都没有成功过几次完完全全潜行，就算即使我玩起源啊，大概到全破哎、欸，不超过十次吧。许我一个梦，好不好？许我一个梦，我们绕背绕背。有点先睡觉、啊，敲晕了。那敲晕跟杀死其实没什么差啊，动作好像差不多。我们再敲一个，我们再敲一个看看好了。What？ 被发现了，来不及了。嗨，靠，可恶，又失败了。潜行大失败，潜行大失败。新技能啊，没有，别敲。新技能啊，来了，拔盾。哎，我记得没装备吗？哎、有哎、欸，哦，附带火焰的效果，就像之前不是只有毒气吗？现在还多一个火焰效果。哇，房子都烧了，太猛了吧！绝技，呜！真的有猛哎、欸，还可以上那个 buff 有没有 ？buff 在手，希望无穷。反击技还是很难用，就是你要抓的时间点，他们要抓很准。拔盾，就把盾拔掉。盾也太软了吧，一个匕首一戳就爆了。轰！帅。所以还是一样可以创造自己的战斗风格啦。这点我就觉得是真的蛮值得可以一玩玩看的。无声潜行 ，L 吗？这按钮是干嘛？不行，对方血太多了，打一万多，潜行伤害其实蛮高，打一万多。哇，你有盾牌，不公平！来一起，没有盾牌一起玩嘛，对不对？有盾牌你自己一个人玩就不好玩啦。长矛，新武器哦。哎呦，长矛舒服哇！他妈动作太帅了吧，帅几点？没盾了，没盾了。好、哦、来了第二个。他妈是可以，就是动作还是怎么样？比如我可以往后的时候，他会有一个往后垫步，可以闪到敌人攻击之后再往前反击，还不错。是这个字，他做这错的字真的有点中二，你看啊、哦，超中还被挡下来了。必挡哦！你们都没有盾牌，是讨厌呢。啊，没盾牌就不会打架呢。啊，中二，这超中二的。动机自己很中二哦，这个痛，来，上火。哦呦，舒服。来啊，耶，老板过来，怕你不敢啊。哦，通视技能。呜。Somebody get water! Somebody get water! 不烫啊！你的笑容逐渐很烫啊，是不是？火熄了，你的肉也焦了。These are orders to kill him. 有新的装甲，我看一下那斯巴达装甲看是什么样子好了。好像连装甲都会影响到啊，这个吗？衣服有差吗？哎呦哎！哦，所以其实也是跟起源一样，就是你的外观会根据你的装备呢，会有一些不同的效果。这迷你机这样一开始主要装备还蛮帅的，就被我弄一弄之后，现在挺强的啊、嗯。好，爽赚。好啦，那我们最后面一点时间呢，我们就来下来看看吧，因为我觉得海下面的东西我们看过，对不对？那地方其实差不多。那
我觉得这次其实就是有以往起源的系统上面架构的一些动作之外呢，它其实就是还有一些比较不一样的新的系统，包含说这个副技能系统，这四项技能其实它影响上面的话，我就觉得战斗的节奏会变得很快很多。不然以前就是遇到比较强大的怪物，你可能就是要龟。归到气挤满之后，用主角去杀一个人，就是变成说你的气还没挤满的时候呢，你可以就是用比较小的技能呢来去打击到对方的一个节奏，甚至比如说像破盾的功能性的，或者说可能踢飞啊，让减少就是同时被包围的一个状态，或者说有一些比较不一样的例如我们刚才看有一个是补血嘛，帮武器上那些燃烧效果，可能之后还有一些更酷更有趣的技能，那到时候看正式版呢会有什么样的东西吧。好了，那我们今天呢这个刺客教条奥德赛的游戏实况就先到这边了，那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呢可以多多来关注一下包含说 YouTube 上面呢，或者说在电玩网站新闻媒体上面搞不好他之后会透露更多消息，那目前知道的话应该是年底会上市吧年底应该会上市。好了，那我们就等回国见啦，好，各位观众拜拜。